大家好，我是翠瓜。之前曾经拍了一部 Kicker 译音的问题，当时就有香港的厂商寄给我更换零件以及维修说明书，今天就来大概说明一下吧。当然，如果是买台湾代理的话，不想自己搞，还是送回台湾代理吧。毕竟这个训练台我还蛮推荐的。结果有译音，总是要给大家交代一下。厂商寄给我3份零件，里面就是一个滑丝、一个主螺栓，还有一个叫 key 的东西。原厂有附一个更换零件的 PDF 档，简单的说明一下，就是需要把皮带拆掉，换上新的零件，再锁回去就搞定了。稍微看图说明一下它的步骤。首先把上面的塑胶盖移掉，这个在我上一次影片有提到。这张图是拆掉后的结果。其实我家的 Kicker 一直没把盖子装回去。接下来用马克笔把螺丝的位置标记起来，因为要把皮带拆下来，最后皮带要装回去的时候能维持原来皮带的紧度。附带一提，还真的有车友把皮带骑坏过，我没这么暴力，所以无法心得分享。这张图就是用马克笔标注后的结果。图3的地方使用6角扳手松开，但是不要完全拆下。说明书上是写转1/8即可。接下来把图中1的地方使用6角扳手松开1/2。再来就是取下图中2的滑轮，换上配件包新的螺栓，再使用零件包的滑丝，将原来的 key 移除，换上配件包里的 key， 重新安装滑轮，可能需要使用橡胶锤轻敲滑轮，要注意不要动到那颗舵速飞轮，那颗飞轮和旁边保持着2mm的空隙，将螺栓与滑丝锁回。如果有扭力扳手的话，扭力值是16。这张图是换好零件的样子。最后把调紧皮带的螺丝照马克笔的样子记好锁回去，再将塑胶盖盖起来，大功告成。看起来应该不怎么困难，不过我应该不会去动我现在的 Kicker， 因为它现在已经被修好了。只是用这个影片请各位注意一下，如果你的 Kicker 有异音的话，要么是送回原厂请他们帮你换零件，要不然就是请他们寄零件你自己换，大概是这样子。最后希望大家能够顺利的练车。